这是一台宾士的 V 二五零吗？250D 是吗？我来看一下，这是电动的。250D 呀、啊，哦。哎、欸，老板娘，这布局像不像那个？后面就是一个大床。对啊。嗯。这个打平可以睡三个人。打平可以睡三个人。哦，它就是一个大床模式。哎、欸，我们很少看到宾士改装。对。这是第一次。哦、对。之前宾士要先顶都没有人要愿意先。对啊，为什么？其实这种宾士有莱蒙的先顶啊，莱蒙有出套件啊。如果各位的宾士想要先的话，其实我们也可以把它叫回来先一下，这样我们才有梗可以拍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就是一个大床的模式，然后这个大床后面它可以变化什么？变化后面它就是一个餐桌了。哦，这个餐桌可以坐几个人？我觉得三个都可以坐得上去。你说三个，我们这么瘦可以的、嗯，像大叔可能就的。我们来打赌好不好、哦？你再去找两个大叔来，我如果睡得下的话，看你怎么办。睡得下还是坐得下？坐得下。你刚刚说睡得下。我要打赌，我来不及了哦。我叠着睡啊。要怎么叠？嗯，这最高了吗？没有，还要再高吗？对啊，再高一点啊，不然大叔怎么坐得上去？我都坐不上来。是哦。哎呦，这台冷气很面熟哎。对啊。这怎么跟那个？那个谁，大大妈家的冷气也很像。外观呢？外观是一样的吗？啊，同一个牌子吗？应该不是。是、喔。然后我跟你其实大陆都差不多、欸，他们只有只插在下面的主机而已、啊。哦。外观看你怎么配了、啊。你看这个老爸还是很贴心的、啊。他这边哦、喔，还做一个这个什么金属的桌脚，防撞的。对啊。你看这样子，哎、欸，这样很好呢、欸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的配置，它就是这样子。非常简洁、欸。我就是要外面可以怎样？可以办公。然后又可以在里面做一些简单的吃东西，煮小火锅。但是煮火锅，个人建议是不适合啦。开的后门还可以的。哎、欸，开后门可以啦，对啦。那你这边就放个什么电风扇？对啊。好，你把电风扇拿来一下好了。这边只要放个电风扇就可以排出去了。你不会拿一个没有插电的。我们车上不是有一个无线电风扇？然后这个就是柜子，哦，柜子是这样，这边就是一个空柜子。那这里呢？哦，一边做客厅哦。嗯，哦。那电视客的是啊、哦，所以电池是他自己带过来就对了，了解。就按照他的方式把电接上去而已。哎、欸，他这个电只是单纯供给他那个冷气用而已啊。没有啊，他有110。110在哪里？哦，他还有110的系统哦。哦，像这样子啊，你要把它，哎、欸，这个对坐下来就很多嘞。他的椅子是做固定，他没有做滑动。啊，但是可以翻转吗？不行。可以翻转哦。来，老板娘就说像这样子，嗯，就用一个简单的风扇，像这样子。这个风扇有一个好处啦，它小小的，哦、嗯，像这样可以拿着，然后就把它放在这边，它就可以吹出来了，充充电就可以使用了。然后这边的椅子。好，这个宾士是属于双什么？双滑门的。哦，它逆变器装在这里哦。嗯。老爸把它放在这。哦。这好像原来他买来的，客人买来。买来自己装上去哦。不过先跟各位讲一下哦，这个在充电的时候哈、哦，还是要注意通风的问题，这边一定要打开。我刚好在冷气这边的对面。真的有一点凉，
凉意都上来了。我觉得我要把它关掉，因为这种天气真的，我风量小一点，哦，好，关掉了。后来原来这个冷气不是在这边装的，不是客人自己装好了，我只帮他做内装。这个是客人自己装好了冷气，零件自己买来呀、啊。然后这个升降桌零件，然后买来这个东西，还要买什么？没有啊，零件升降桌。这个升降桌，哎、欸，零件而已哦。对啊，其他都老爸公。哦，我跟你讲，各位，这种升降桌可以自己买，就是这个零件。然后我们那个老丈人就帮他做了这一个，对啊，这个桌子，还有这一个东西。还有椅子，椅子也是我们帮他买的。还有下面地板，还有下面的地板，他没有做滑轨，因为他这一台车的原车滑轨在哪里？在下面，都没有动到。对，他说在下面，他没有动到他。他只是把放上去而已。对。除了这个桌、这个椅子要固定以外，其他东西都是做活动式的，整个可以拆下来。这整个都是活动式哦，你看像这样子可以坐几个人？可以在这边泡茶，大概可以几个人呢、啊？嗯，你看我这边大叔坐在这个位置哦，你看我是只有坐在这样、哎、大叔是故意坐边边吧，边边是这样子，这一个位置，然后这中间有一个，这边有一个，所以总共可以坐七个人，没问题。对，蛮大的。好、哦、像这样子的空间，大家去坐软垫。软垫哦，还没坐好。他自己坐，因为软垫要跟这个坐一样。哦，他自己坐就对了。这个就是经典的那个什么对坐模式。嗯，又有床又有桌椅啊。对啊，只是不用在那个，只是哦，你知道为什么说凯力士跟宾士车哦，他们里面的空间大小会差这样，是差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因为那个它有包来、那个、这个四板。对啊。哦，凯力士基本上这边有这些东西。对啊。你看这四板包了多厚、嗯？那凯力士它只有这样子而已。对啊。啊，它这个这样子。嗯。差了四板拆掉。对，但是四板拆了又很丑。对，很丑，你还要再装、嗯。但是有些人碍于驾驶问题，这个是开货车跟开客车。这是客车，这是载客的。这一台宾士它是属于载客的。那我问你，载客要求的是什么？舒适啊。对。对啊、那货车会要求舒适吗？不会，它只要能载多少货就好。对，这个就是两者的差异。为什么有些人一直不愿意买海力士的原因，就是因为我听过最大的是，他觉得海力士没有什么，没有 ACC。对，然后开起来不够舒适。开起来不够舒适，他宁愿花多一点钱买这种车。然后后面他只要可以出去露营，这样就好。对啊，这样出去很可以、啊，他又可以载人，五人座，然后又可以睡三个最少。然后又他用他原来的车种。对啊。对。他只是有装个冷气。他只是把后面拆掉，换这样子而已。啊，然后再加个冷气。对。对，然后有逆变器，有行动电源，什么都有，就可以解决他的车泊问题了。等一下，我们再把它恢复成五人座模式，这是五人座模式。哎、欸，其实也可以前面坐人，后面有人。怎么睡了？小孩为什么不能睡？可以睡三个小孩。你睡给我看，来，你现在小孩吗？你现在把它变成一个大床。你说我醒晕了。哦，那这个就是一个固定式的乘坐空间，哦，固定式的乘坐空间。顺、便跟各位讲一下，这个啊，这个东西啊，有没有？它会自己吸进去哦。OK， 好。你最好这样可以睡啦，你屈着脚哎。其实睡对脚就可以了。不用睡对脚啊，我180可以啊。可以啦，你对脚看看。对脚更可以。啊。哦，对脚100，你看一下这样子的宽度是多少？145。啊，另外长度哎。啊，加上椅子哎，180，刚好180，所以那、哦、超过190，嗯，可以啦。我觉得这样子的模式哦，是适合每一种车款，不管你是德利卡，不管你是宾士，不管你是海力士，不管你是福斯，通通都可以改成这样的模式。而且这样的改装是属于最便宜的改装、嗯，又可以拿来办公。哎、欸，你看蜀岭他家也可以这样子玩啊。哦，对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他家蛮适合的哈、哦。他们家如果要创造不落地模式，我觉得还蛮适合这种。他那天不是说去福寿山要不落地？对啊，嗯，蛮适合的。那个蜀岭我 Q 到你的，叫你老公，叫你老公买一些这个东西回去自己 DIY 就好了。好、啊哦，相信他可以的。有很多方式。嗯 ，OK。哦，
不想去睡午觉。好，你睡吧，我帮你关起来。这一台还有一个好处，它就是一个电动门，像这个是大，按下去。对，老板娘，听说等一下人家要把车牵走了。对啊，你说这个你们做多久？你老爸做多久的时间？不到两个礼拜就搞定了。哎，那真的很快呢。不是，因为客人来讨论的时候，我们先把尺寸量好，然后报完价，他确定了，因为椅子要等比较久。对。然后我是跟他说，等椅确定了，椅子帮他定了，椅子来前三天，要快到前三天他才进场。这样算是一种无缝啦。对啊。无缝接轨。不用把车留在这里留那么久。对啊，现在目前普遍大家。都要开车去等啊！开车去等，最久的、啊、的等多久？三个月到半年。有人一年了吗？也是有啊。有吧？上次那个嘉义那个客人就快一年哦，真的好久、哦。因为这种等待哈、哦，会让人家怎么样？心冷掉。不会啊，嘉义那个还好，他很开心那天还泼我。很开心哦，有些等待会冷掉啦，但是。建议各位那个热情还是要在，因为当你等到的时候是值得的。那因为屏东这边的为什么可以不用等？为什么不用等？那就无缝接轨。无缝接轨啊，因为我们不想要把它宣传的太。我们没有很认真。太，那我们怕我们像这一集拍下去的时候。麦根老啊，魏永梅。哎，魏永梅啊，好啦，还是一样。建议各位还是就近处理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就近？就近啊，这样以后你要维修什么比较好？对，你如果在台北的车子，我们建议你到台北改装；你在南部的车子，在南部改装。啊、哦，总比你在南部的车子，你为什么要到北部去改装？因为所有的改装不可能没有问题，任何一家改都会啦，任何一家改装厂，他们改装都会出现一些小问题，要维修啊，要调整啊。那你今天要遇到要调整的时候怎么办？回原厂啊，吧。对，你像我们之前就有。哎，北部的客人说在这边，然后那个电路有一点点问题，他说要修改，要干嘛之类的，因为那库轮机异常。后来我们发现，第一次遇到那个快乐表，库轮机是快乐表，对啊，真的。明明我们测它是只有四十几瓦，冰箱四十几瓦，结果我们的库轮机显示都是三倍。可是在别的地方是都是正常的。对，然后我们把那个冰箱拿到别的库轮机测试都是正常的。对啊，可是那个库轮机都是快乐库轮机。连充电也是三倍。对。所以我们很奇怪。啊，你遇到这个问题怎么办？可是有时候买零件本来就难免会买到一些小瑕疵，这我们也没有办法预料啊。啊，对啊。这我们不是，因为我们不可能都知道每一个状况吧？一定是装上去有问题，我们一定会帮你换，不会说哦不管你。遇到那种快乐表啊。那没办法。哎对啊，这难免会遇到，一年遇不到一两个。OK 啦，我觉得这种没等待两个礼拜算是超快的，这算很快。嗯，已经很快了，很快啊。对啊，我记得不到十天啊。对啊，你看，就是老丈人。而且他这个是完全可拆。哎，他修到连这个都，他完全这样子的，只是他这个我们这个哈、哦、完全没有打胶啦。如果说哈、哦，对，如果这种。这个这样子的修边方式，你要让它更漂亮的话，就是、这个打那个胶上去，对、啊、哦，全部把它打满。如果打满了之后，它就会很漂亮。或是用修边条，老爸有时候用那个。哦，用修边条，可啊，有些人他就不要。对啊，啊，这个客人他说他不要，他要直接放上去，只有椅子是固定式。嗯、这个也不会有异音，因为老爸把它弄得很合。对啊。OK 了，注意的意境都有注意。它有这个功能。天哪、啊，这个后尾门也太强大了。我们刚刚在拍的时候说吃火锅的时候怎么办？尾门要打开。然后还要打电风扇，人家完全不用哎、欸。对。我们都训了。对，都不用了。这么刺激啊！我桌子升上来，我买过等等家的注意啊。对啊。这怎么那么刺激？不过你这边进来。对啊。这个真的是超级海景第一排啊。而且完全不落地、哦。没有。对啊，你家有冰箱。哎呀，冰箱简单弄一下就可以。好，速奇，我换车。宾士车哦。哎，可以可以。这样可能会比较好做。唯一它的缺点就是要从外面的，而且、啊、没差啦。还 OK 啊。哎呀、啊，至少它的门是可以打开的。对啊。哦、而且这个空间是很大哎。嗯。对。不是小小的那种。对。排超级外推窗。真的，这外推窗好速奇哦。嗯。你看我这样拍一下，哦，真的有够熟悉的，啊、哦，可以。你知道模特多好
对啊，妹妹可以出去玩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怎么知道？我刚想到就是挂架，哪一个？他这边做一个挂架，然后可以做一个小餐桌，这个挂架很可以耶，就挂在这边。挂架，哎，我们要帮你设计吗？还是你自己设计？我改在做题啊，我懂。你改傲了啦！哎，拜托你先改的傲，好不好？那傲了，咱傲一个人来看，啊，板子。直接帮他们，帮他们做一家。哎，无挂架，爱有料。太好了，啊！再搁上面装那个海绵，海绵，嘿，对，海绵来盖上面。啊，搁上面板子。咱吹了以后，你这个金的，嗯，来放上去。来塞哦。可以，其实家中有小小孩的哈，这种改装是还很适合。他爸也是为了他改成这样的。这边全部都是他的游戏空间呐。真的还假的？他刚刚躲在这下面，他跟他爸说：“我可不可以躲妈妈旁边？”对不对？他躲在这，对不对？好了，阿姨下车，好，再出去玩了。好，赶快出去玩了。床垫坐一坐。